太上感应篇。太上曰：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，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到此是一段。太上指的是太上老君啊。我们道家，我们中国的道家啦，就是有太上老君嘛，三个嘛，最重要的。都是劝善，都是很修行很好的。我们佛门也可以看他为菩萨，没有，真的没有分别。我们不用太拘泥于那一种，重点就是真正是劝善劝因果的，那是我们要抓到的重点。好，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。凡人的祸害福利，只在人自作自受，原无一定的门路。招是指招来的意思 ，OK。所以祸和福没有一个所谓的 ，you can't fix the definition， 来 in 它不是一定的啊、它不是说你做这个事情就一定是祸，你做这个事情一定是福，啊，它是你自己的那个，你做的时候的那个企图啊、目的啊等等等等，自己感召过来。善恶之报如影随形，人做善必有福报，做的身影就跟定身体的一样，就像那个影子一样了。所做的善恶啊，会跟着你走。所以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。这个祸和福没有一定的门路，但是一定是自己招来的。然后善恶之报如影随形，善与恶刚刚好，跟你像你的影子跟你的身体一样。一样的 measurement， 一样的尺寸，不会偏差。因为你做了这么多善，你就会得到这么多善报；做了这么多恶，你就会得到这么多恶报。这四句其实就是整个太上感应篇的重点。其他就是说这两样，说啥为何为善祸福的无门啊？为什么为人之招？然后善恶之报如影随形，他会阐述这个。准确性啊，为什么会这么准啊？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，依人所犯轻重，以夺人算啊。现在我们进入正题了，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，依人所犯轻重，以夺人算。算减则贫豪，多逢忧患，人皆恶之，行祸随之，吉庆避之，恶心灾之，算尽则死。在中国古代，我们有一个，我们也是有算的吉凶吉神凶神的，就是说会，就像我们看到戏，就是有一个天使，还有一个魔鬼，但是这个不是这么简，它不是这样的，它就是一个好像检察官这样子，看你的善恶。我们看《于禁公寓造神记》其实是类似的，他们一定会观察你的言行善恶，再来上报天地，然后再来。拟定你的祸福的数量多少啊？掺杂的嘛，大多数人都掺杂，所以他们的祸和福都是混在一起的。但是其实算得很准，只是什么时候来，什么时候前后那些就看时机因缘。所以我们讲缘很重要，没有缘的话，你的恶因也出不来，所以极乐世界就是这个原因啊。所以我们拉回重点，所以天地有四过之神，他会依你所犯的轻重夺你的一个人算。如果犯的很重，你的算夺得多，一算等于人的一百天啊，夺很多算，十二算就1200天，一年多少？360天啊，做三个错误就夺你三个算，已经差不多一年了。那我们人命多少？给他80岁嘛，哇，那个很长。70岁吧，70岁的话，那就七十岁吧，七千天，对对对，3721呀，2万多天了。重点就是说，我们有一个数量的，然后我们生下来，你 know， 一饮一啄，莫非前定嘛，什么都有一个衡量，你带来的这种量，有寿命啊，有。资用所用的资具啊，等等等等的这些啊，都有它的定数，那是你以前所造的，所以老天爷他会思过自身，他会观察你做多少，
念头恶也算的啊，不只是做了哈、啊，所以身口意三业嘛，多逢忧患，算减则平好。那算减的后果是怎样？就我们说嘛，做善得善，多恶得恶。那我们是讲他的恶是怎么个恶法？你现在犯的轻和重会夺你的算，一算一百天啊，百日叫一算。然后你多的越多，后果是怎样？第一，平好。忧患，第二，先平好，先让你所用所先天带来的自用之具，好像罚款那样子，罚你100块、200块，那算轻了，那很轻了。有时候就是你工作达不到升职，所以为什么现在要毕恭毕敬，要小心一点啊？因为我现在做不到什么，动辄万山相随，静则一念不起。现在至少不要再闹了，就是这样了。跟自己讲，你别再闹了。啊，别再扩展你的恶行了，我求你了，就是这样。啊，如果你要好一点的生活，我求你了，弟兄，就是这样。求自己吧。啊，所以为什么用这个来提醒？你的平好算减就平好了。你越做越多恶事，你减的越多，你的那个福报就耗啊。多逢忧患啊，事情多啊。啊，忧患啊。那我们用最现实的忧患了、啊，忧是忧苦，患是祸福，祸患，什么样的忧患？财为五家共有，对吧？我们有说医院啊、官司啊、不孝子孙啊、水火盗贼啊、两种啊，水火盗贼，天灾人祸嘛，啊，这五个啊，财而已嘛，还有其他嘞，人事呢？人事环境的忧患呢、啊？突然间好好的，结果突然间来了一个凶神恶煞的那种气氛，结果搞得大家心神不宁。我们多民间以为是什么惹上了什么不好的东西，其实不是，是自己的福报不好，或者是自己的心，好像我讲的最近一直烦躁还是什么的，这个就是福报不对，多算了，被多算了，就是自己的心不平不清净啊，很多很多很多杂念。所引来的这个恶，自作自受啊，所以这个也会造成你的忧患啊。所以为什么说一个真正懂得修行的人，就会在这一种环境中啊，就算外面看似忧患，他心里面能保持平静，他明白这是因果。我以前做不好的事情，我的算被夺了；做不执着，我想不好的东西，我现在被夺了算，我现在就是正在受着我夺算的后果。我应该的，那就没事了。不过我能这么想就好了。现在我就是还没到，我还是要提醒自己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所以呢，人皆恶之啊。第三，人皆恶之，那是外面的环境了啊。人皆恶之，恶是畜生，恶作恶的人，人人都厌恨他。这是公道在人，恶人到此便无容身之地。这比较明显一点，就是真的是。无所无恶不作的，搞到大家不爽，不爽你什么意思？大家都看得都讨厌，很明白，一看就知道这个家伙是贪婪的，或是贪官啊，或者是对不起自己妻子儿女的人啊，或者是丈夫儿女的都一样啊。现在这个时代，男女都有邪淫，或者是对不起自己父母的啊，骗自己父母的钱还是什么的，这种人我们一看就讨厌。当然，我们学佛不能啊。我菩萨，菩萨不讨厌人的，但是就是说 ，commonly speaking 是普遍的说，人皆恶之，你就是做了这个恶嘛，所以才会多算嘛，多了算后果有，从最明显的你的那个粮、薪水，或者是你的资用资具、生活水准降低，然后再来遇到很多事情缠绕着你。无无端端的就吵一个架啦，或者是无端端的有事情过来，或者是本来好的事情变坏。然后第三就是大家都不喜欢你，大家都讨厌，如果是你作恶的话。然后第四，行祸随之啊，惩罚了，惩罚来了，祸来了，车祸啊什么的啊，把你的本来偷来就像贪官啊，那些他所贪到的，如果福报命中的福报不多，贪过头了，我们道德讲堂讲过嘛，那个贪过头了，突然间那个政府派来官员去查
结果查到你贪官，结果把你的全部财产充公，然后还把你锁进监牢，就是这样。如果贪了还能享受，就是他前世的资粮很多，虽然贪了一万，他还有一亿，他可以再来。但是问题是他本来享受一亿变成一百万了，然后慢慢减慢慢减，所以自己也吃亏，也不知道，以为自己贪了，结果损失很多，看不到的。但是就是发生的，很惨，很可怜呐、啊，总之。吉庆必知，作恶的人凡吉的话作凶，庆的便作祸，吉祥吉庆不与他凑合，恶心灾之。总之，好的就是刚才说的，本来是好事，或者是这个跟你的另外一半是好的姻缘，你做了这个坏事，结果突然间要么就分离，要么就完全是鸡犬不宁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或者是孩子突然间也变得很多事情自己也要去烦啊，所以这个不是什么求神拜拜就可以了，这个自己要去反省，或者是说自己前世做的恶还是什么要去忏悔啊。求神拜拜是让你自己有一个缘呐、啊，到最后他还会劝你的，就像于金一公这样的，就是会劝你啊，你还是要改啊，你不改我给不了你东西啊，你得要有业绩啊，我才可以给你东西啊。You have no result, I mean, you have no proof that you have changed. How can I give you any result? 很公平的，你没有改，你就得不到好真正的福报。你改善改正，你不用问他自己就来。英国那时还讲得明白，你一心念佛，你那些什么福报自己过来送上门，你不要他送给你，你不要长寿他送给你。老和尚没有问长寿，他自己变长寿了，现在九十多岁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他没求什么，他就求西方，他就求奖金，就是这个很正当的要求，还是要求该求的要求。结果他就长寿了，结果他很多人供养，然后供养他又不贪，更厉害，他把那个供养拿来去建，一下子一口气一个 billion 或者是100个 million 的那个资金，直接就给汉学院了。一口气都不想，就是给，他就知道这是正当的，他就给。当然幕后我不知道怎样，但是就是不贪，不贪供养，啊，不贪名气，也不贪名气啊，人家骂他骂，不管了，人家不动不了他。那福报啊，有福的人怕你，怕什么？那个树这么深呢、啊？那些叽叽喳喳的这些鸟在树上那边嘎嘎嘎嘎嘎，他就在那边200年了，你就是嘎嘎嘎。在那边叽叽喳喳，叽叽喳喳两三天就走了，或者是他的命才几十年，叽叽喳喳几十年就走了，他还在这边200年，没事情，人家根深蒂固。我们也是要这样，我们应该也要这样，学他就是要学到这样，啊，要学到自己稳稳不会动。所以吉庆必知，做吉庆必知哈。恶心灾之，那吉庆必知我们很明显，恶心灾之什么意思呢？作恶的人每每遇凶心恶差，便遭灾殃，叫自投罗网。总之就是 disaster after disaster， 好像我们现在看到大世界的这种局象，就是说恶行做的太多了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困难跑过来，大家都不觉得自己是。但是问题是，如果你依据真正的标准，而不是以世间的情啊，而是以理，是天理，真正的这种因果道理就很明显了，邪淫很厉害，这个 number one， 自己本身也中啊，不管是跟不跟人啊，总之有这个念头了。连于金一公那个时候就已经有这个问题了，对吧？我们现在更厉害，那个是 number one， 就是夫妻不和、家庭不和、社会不和，滋生出很多这种极端分子的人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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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其他的。道理伦理道德崩坏，那个也是一个现实，我们怎么办啊？大家就要慢慢检讨检讨，为什么灾难会出来，就是其实灾难啊，像恶性灾之，像我们现在就是恶性灾之，急性必至， COVID， 一个 COVID 过来，搞得大家也是民不聊生，本来是好好的生意，结果一倒闭了啊，千家本来 OK 的，千家都倒了，没有几个人可以站得稳，站得稳的福报有哦，看得出福报有哦，还有客户来源啊，还能顺应哦，所以我们也是很庆幸还可以在这边还有工作还是什么的，有些人根本就活不下去，或者是说根本就是资源生路断了，一个灾难过来，就是这个原因。
所以我这个灾难也就是提醒我们，如果真的是还不改，那就最惨了，算尽则死，没了，你的 point 没有了 ，zero point， 管你在做什么，时间到就到了，拜拜。这个很 dynamic 的，就是这个是很多可动性的 dynamic， 会动的，可以加可以减，可以沉可以出。我们讲要沉出，耳朵应该会竖起来，可以沉呢。我们投资的时候，有时候也就是投资钱的时候，我们都希望是乘法，不是加法，对吧？乘 1.2 跟加 1.2 的分别很大，对不对？那个 percentage。同样的，我们学佛修行啊，从根本来讲，我们这个因果要怎么乘，而不是去只是加。那当然，我们有加也是好了。现在我们怕的就是减，它有除。没有人要减除了。老和尚说：“你要做梦，虽然这个人生是梦，至少是美梦啊。”不要做噩梦啊 ，right? At least a sweet dream, not a nightmare, please, right? We don't want a nightmare, we want a sweet dream. 我们要美梦。那美梦要怎么做？你得要依据这一个道理走啊，行善积德。我们现在正在努力，自己也要搞清楚、搞明白，自然然提升。那些所谓的自然的不作恶，你就让它不自然，生处变熟，熟处变生。什么意思？你对于这些伦理道德很生疏，你现在再去投入这个环境，多不是读书而已，跟那些真正有伦理道德的人一起学，多亲近他们，多去跟这个氛围的人一起，你自己自然而然就会有所约束。你看到人家整个氛围好像一个道场，都很庄严的，大家都不敢乱来的，讲话也不敢乱讲的，自己比较有约束感的，而且是很庄敬的、很恭敬的地方。偶尔清静一个星期都已经了不起，真的是印象落在你心里。以后你出来的时候，自然会有，然后平时再努力的去学这些，你自然而然会端庄起来。不是装了，真的是端庄起来了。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啊。所以讲到底，算尽则死哈、死了后就没了，不是吧？对不对？那惨了。我们讲了，死很惨了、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死了就很短，一下子而已，没气了。当然有些很惨，就是拖了很久。过后呢，那个报应在哪里？后果在哪里？知不知道？有些人否定啊，没啦，人死如灯灭 ，people die like the light has off, turn off, switch off the light, that's it.No, 我们连科学家都讲过 energy conservation， 我一直用这一个点 energy can be transferred but cannot be destroyed。 你的这个能量，你这个存在，你这个人就是一个能量，一个发电器，一个能量体。我先用科学哈，能量体可以转载啊，问题是你的能量是负能量还是正能量，你的 energy 的那个我不知道怎么讲了，就是 positive 还是 negative。 负能量你就走下去了，你还是有能量啊，但是问题是你的能量产生的那个作用是副作用、不好的，真的是不好。所以为什么说平时修善积德就像充电正能量，把它充得满，然后充满了你还可以发电了，就是可以把大家都也充正了。所以我说一个很confident 的人 ，really confident and really positive 的人，他会 empower other people。一个真正有正能量的人，他也会让到大家的正能量起来。他不需要说一句话，他所做所行，人家看在眼里，人家也是有本性的吧，明知的吧，人家也是聪明的。其实不是说人家不懂自就蠢了，不是的。他看到你是这样做，你真的来干了，不是装的，自然而然就对你有尊敬了。或者对你所做的事情重视了，然后且他也就开始学了。人就是模仿的，我们小的时候就模仿父母，大的时候我也是模仿我的同事，好的不好的就在于这边而已，你模仿的像不像什么样啊，对吧？所以一样，我们今天不说太多，就是讲到这边就好了。太上感应篇讲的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，善恶之报如影随形。一个祸和福，它的那个定义不是那么明显了。但是最重要的就是自己，一定是自己找的，为人自找，一定是自己招来的。然后
你所做的善恶应该像就像一个影子跟你一样啊，刚刚好，你做多少善就是得到多少善，做多少恶就得到多少恶报啊。后面呢就是说作恶的轻重所造成的后果，后果有贫豪忧患人恶之行或随之，吉庆必之灾行恶之。从小到大，从你个人的环境慢慢慢慢到外面的环境，到整个大环境，大家都会越来越严重啊，共业别业等等。然后呢到最后就是你不做到作恶做到尽了，你就死了，而且死了不是没事，死了后面还有一堆东西等着你啊，一堆惩罚等着，那个惩罚是你死了还要再活，还要再受罪，受了罪又死，死完了又来复活，然后复活了又要再受罪啊。畜生道为例子吧，畜生道不是说我的命短短几十年被宰了就没事了，你还命债是怎么还的？你吃人家一千只鸡你就要还一千只债，哎，还有利息呢，这个利息还要还多18%吧，是10%吧，那个不好玩，真的不好玩，要是100次1000次长寿这种刀锅。所以为什么要素食就是在这边也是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讲到此地，我们先弟子李涤伦若说的这些道理有疏漏之处啊，恳请护法神诸佛菩萨严厉指正这辩证，只希望能将这个太上感应篇先讲圆满一次，然后以后再提升自己的水准还有准备啊。也忏悔没有好好的在布里斯本学好各位老师们的太上感应篇。那我们细讲到此地，若有疏漏和错误之处，恳请诸佛菩萨龙天护法慈悲指正啊，阿弥陀佛。我们先念十声佛号，然后回向记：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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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弥陀佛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阿弥陀佛。